最高。看一看我们要坐多远回去啊？7800。啊，好远啊！好远哦！圣诞老人村的午餐，怎么会有人吃这个可颂？这一定要是鹿肉，鹿肉，鹿肉啊！And then if you want, I can take photo. 看咯。他的脚，哦，他在吃冰，他在吃冰。1, 2, 3, 4, 5, 6. Follow me. 这是他们的尿尿就3个。啊，里面有脚，白色。And 2, and 2. OK， 看咯。Well, I can. OK。还要盖它的毛。Ja, niin se kun ajat tällä. 你看，你说没拍到他，他转过来让你看。哦，他跟着走哎。在拉着啊。那其实很快哎。很快啊。他就到了。不行啦，这样30欧哎呀。你看我们还有这个，好温暖哦。它的尾巴好可爱啊！哎，怎么那么短呢？小小一个。动物的不是都很长吗？好可爱。我们只能看到鹿屁屁。因为你们才个，我们只能看到鹿屁屁。你的 Uber 已经快到站了。那拉着拉着，我就快睡着了。很舒服哎，如果坐在那样睡，挺舒服。这个没有狗那么快哦，狗那太快太远。他不想让你摸。不讲话。嘿嘿。好，对吧？拜拜。拜。我摸到鹿了，我就摸到鹿，这是鹿毛，跟狗毛很像哎。披萨薯条，这个是价钱。我们的战利品
巧克力酒饼干，它有一个他们香精的味道，有点药水的味道，就盐巴，有盐巴味啊。又不够盐的吗？就是饼干。哦，超高热量。我们要骑脚踏车，不是骑摩托车。那边了，那个你有看过在雪地种薯吗？好热。拿起来就看见。 Feet on the hose, hands on the handles, sitting down. 驾驶的姿势就 Stand 跟他 up. 一样， No, 要站起来， sitting down. 坐着。 All right. 我们有15分钟让你抢劫，可以吗？可以。好。停是这样，别动。出发，慢下来，出发。这个驾驶，这驾驶我要晕车。Here comes trouble, putting on a show. Like a domino, I fall. Another bottle, don't know what to say. Send me on my way to you. I know you're all that I want, but I don't even know your name. So don't go and leave me here lonely. I'll show you another way. And you say it's a one night thing, but I want something more than that. So don't go and leave me here lonely. I'll show you another way. So don't go and leave me here lonely. I'll show you another way.鼻子好痒哦。可以拍照。狐狸骑车，我头很晕呢。上车是很困难的一件事。好啊。你马上考手应该。没，那个后面都是了。Ready 回去。冷冻库。
么？迷宫。我不见了。三宝号的门票。门票。Icebreaker sample weighs 3,500 tons. It's a lot empty. Plus water, plus diesel, plus us, it would be around 4,500 tons. It's a lot, right? 空船3500吨哦，那装满的东西大概4500吨哦。Hello, welcome on board. Hello. 我们在海上捞龙虾喽！捞龙虾就是穿着特殊的装备，在结冰的海上漂浮，而那些装备看起来很像是煮熟的龙虾，所以穿上去之后，你会看起来像一只很大的龙虾。要去变龙虾了，三宝号要去变龙虾了，龙虾庄。我们刚才去龙虾庄，只是手没办法拍，有没有拍到？我要做这个。一周要加钱。小姐，这个要50哦。你怎么不冲啊？掉了。哦，等一下走那个出去啊。对啊。耶耶！我们的证书哎，龙虾被煮熟的证书。我们要去国王湖。哇，这边的天气真好。草莓、巧克力，这个叫什么？可丽饼？不是的，鸡蛋糕吧？吃吃看吗？我不太知道要怎么吃啊。就插一颗一颗起来沾草莓跟那个。我是插，对啊，还有叉子。我要吃了。边走，还要去厕所。好吃吗？还不错。我本来以为它是卷成一个三角形，像口袋饼干那样子。也不错啊，也不错，你看。但我觉得甜的应该比较。
适合下午茶。这趟芬兰之旅体验了雪地里的文化和生活方式，穿着厚重的衣服做雪橇、滑雪，幸运地看到梦寐以求的极光。那里的冰雪世界仿佛是进入了一个梦幻的仙境。如果有机会，也一定要来芬兰感受这里的自然与美好。